我是真假千金中的假千金，不过我受尽偏爱，真千金却受尽委屈。但我被父母以爱之名嫁给纨绔子弟，婚后受尽虐待。后来我与真千金同时被绑，父母毫不犹豫选择救真千金，死后成为亡灵。我才知道自己不过是父母用来替真千金挡灾的工具。再一睁眼，我重生了。饭桌上，徐母一脸笑意温和，对着我说：“青青，下周就是石家少爷的生日宴了，妈妈带你去定制一套黑色礼服如何？你皮肤白，穿黑色最吸睛了。”他的语气轻柔，眼中似乎蕴藏着无限爱意。我却在心底轻呵一声。上一世，他确实花大价钱带我去定制了件礼服，不过是件很短的抹胸礼服，过于暴露的服装使我的腿与锁骨一览无余。我本是不想穿的，他却一个劲夸我，说这衣服显得我身材好。现在想想，哪有正常父母愿意女儿穿这种衣服参加宴会，也只有迫不及待把女儿送给别人，丝毫不在意脸面的人了。压下心底的怒意与嘲讽，我兴奋地点了点头，故意凑近握住了徐母的手，没有错过她身体一僵的自然反应。我笑意盈盈，忽地看向一旁神色不甘的真千金徐攸，装作看不见她眼底的怨毒，缓缓开口：“妈妈，不如让悠悠和我们一起去选礼服吧。”此言一出，徐母和徐攸皆是一愣。徐母微微颤抖的瞳孔中是震惊，徐攸则是一脸兴奋。这次的宴会，上一世徐攸也是出席了，不过与我不同，她衣着得体，一袭青蓝色长裙加上珍珠饰品，虽然掩盖不了自身平常的容貌，但也勉强起了几分修饰作用，并且碍于父母的命令，她席间很少有言语，反而给人一种温婉有礼的印象，也为之后父母给他寻找一个好人家做足了铺垫。思及此处，我重新对着徐母甜甜开口：“悠悠也是妈妈的女儿，我的妹妹，定制衣服若是不带她一起去，她心底难免会不平衡的。”听听这体贴的口吻，多像一个关心妹妹的好姐姐。徐母勉强冲我扬了扬嘴角，语气略微有些尴尬：“悠悠，她年纪还小，那家的衣服风格不适合她穿。”我用余光扫过徐攸紧捏着筷子的手，又似不经意地岔开了话题：“我全听妈妈的。对了，我听说那天的生日宴会有很多市的少爷来，对不对呀？”徐母显然很满意我识时务的态度，笑了笑，轻轻颔首：“没错，所以青青那天要好好表现呀，让爸妈给青青找个好人家。好人家，风流成性，有暴力倾向，动不动对我手脚相向，甚至用鞭子抽打的好人家嘛。”但我面上依旧一片灿烂，因为我看到了徐攸那双如蛇一般淬了毒的眼，正紧紧盯着我，一条被人精心养育的傻鱼上钩了。这顿饭最后在我与徐母的轻松的谈笑中结束了。回到房间前，徐攸趁着父母不在，拦住了我的去路，扭曲的神色使他那张平平的脸愈发丑陋。明明我才是爸妈的亲生女儿，你不过是被他们好心从孤儿院带回来的野种罢了。你凭什么占据他们的宠爱？凭什么取代我的地位？你给我等着，总有一天我会把这一切全部都夺回来的。打量着他挑梁小丑般的嘴脸，我微微扬了扬嘴角：“好，我等着。”我曾经不止一次疑惑过，为什么徐家父母会对我一个孤儿如此好，反而表面上对他们的亲生女儿不闻不问。死后我才知道，徐攸出生时，徐家父母曾经找人替他算过命，算命的人言他命格不佳，20岁前若是太过顺风顺水，极易遇到劫难，须得有八字相似的人挡灾，并且徐攸活得不能太过招摇。于是徐家便多了我这么一个受尽恩宠的假千金，他们面上待我极好，无论是我的衣食住行，还是给我请的艺术老师，全是最优级别的。
我常年体弱多病，动不动就住院，他们也会给我最好的医疗资源，哪怕徐优总爱动不动对我动手，也会受到他们的训斥。而徐优除了会跟我一起上课，吃穿的待遇都很是平常。于是我便在徐家父母假情假意的关怀中，在徐优的极度不甘中，逐渐迷失自我，认为徐家父母当真是十分喜爱自己的。命运的转折点便是这场宴会。徐优满了20岁，会中我喝下了一杯被人下药的酒，神志不清间向徐母求救，结果被人带到了一间房内，长舒口气。我本以为自己安全了，刚想去洗澡，一个身材宽壮、穿着西装的男子跌跌撞撞地冲进了房间，他的脸上满是血色的酒气，抬头望来时令我的心不禁一颤，赫然是杜家出了名的那个风流少爷杜安。他见到我，嘴角咧起一个恶心的笑容，就上前来对我动手动脚。我拼命挣扎，手脚并用地推开他，冲到房门口，用力拽着把手时，却发现门不知何时被人锁住了。此时要进上来，我眼前一片眩晕，模糊间杜安的身体又再次贴了上来。事后我向徐家父母哭诉，得到了几句轻飘飘的安慰后，徐母皱着眉，语重心长地劝我嫁给杜安。我不可置信，徐母却一脸理所当然。现今你清白被毁的消息已经传遍了整个雷市，除了杜家，谁还敢娶你呢？爸妈都是为了你好，他们先前对我的行为太具有欺骗性，以至于我当真信了他们的鬼话，嫁给了杜安。徐家父母也凭借与杜家的联姻，参与到了几个并不够格的项目中，获取了巨额利益。那杯酒，那个房间，给杜安带路以及锁门的行为，自然全是徐家父母的手笔。婚后，杜安非但四处沾花惹草，带女孩回家，稍有不顺心还喜欢对我拳打脚踢，甚至愈演愈烈，甚至后来迷上用长鞭来抽打我。最难的一次是杜安醉酒后将一个啤酒瓶砸向了我的额头，我只感觉温热的液体从我额头流出，眼前一片鲜红。我自幼体弱，差点觉得自己当真要去见阎王了。那是我闹离婚闹得最凶的一次，结果杜安连面都没出，还是徐家父母千叮咛万嘱咐的把我送回了杜家。徐母拉着我的手，眼中溢满恳切，夫妻之间小打小闹很正常的，不能因此伤了情分。爸妈那么爱你，都是为了你好。从小到大被洗脑的我，再次相信了他们，丝毫不想想，轻飘飘一句小打小闹带过我鲜血淋漓额头的人，怎么可能会真正爱我？本来我以为日子就这么忍下去了，谁知道徐优根本不放过我。他在我怀孕时，故意与我在楼梯间发生争执，然后设计将我推下楼梯。我只觉得身下大股大股温热的鲜血涌出，一个生命在我的体内缓缓消失。而徐优就站在楼梯口，双手环胸，嘴角噙笑看了我一眼，转身离开。若不是保姆发现，我差点就命丧当场。后来徐父徐母只说这是一次意外，杜安丝毫不关心我，杜家也不缺我肚里这个孩子，我只能自己为我逝去的孩子默默流泪。自从此事后，杜安觉得我连个孩子也护不住，看我越发厌恶，回家的次数也越来越少，徐父徐母更是对我不闻不问。后来徐优以道歉的名义约我出去，然后将我扔给了一堆流氓，并且录下了我被凌辱的视频，第2日在网上疯传。很快杜安就要与我离婚。大雨天，我连夜被赶出杜家。我回到徐家门口，却被门卫告知不让进。就在我冒雨在街上游荡，想要去闺蜜家时，一团黑影笼罩住了我。醒来时，我发现我和徐优都被绑在了一个小黑屋中，绑架我们的人因为徐家而破产，心灰意冷下想要拉他们2个女儿一起死。说来讽刺，徐家还是因为搭上杜家的船，
才有能力使对方破产。刀片架在了我和徐优的脖子上，绑匪看向对面的徐家父母与警察，阴恻恻的语气带着破釜沉舟的意味。2个女儿，不如徐先生、徐太太来好好选择一下，想要哪个女儿活？当那把冰冷的刀横在我的脖颈间时，丝丝凉意顺着那脖间一点接触，带着死亡的恐惧，迅速蔓延至了全身。我艰难地抬头，看向徐母满是担忧恐惧的眼神，内心隐隐期盼，却听到2人异口同声地喊出了徐优的名字。丝毫没有犹豫，徐母哭喊着道：“你放过悠悠，你要多少钱我们都给你。”焦急的目光半分没有我的身影，虽早已有预料，那一瞬间我浑身似被泼了一盆冷水，被抛弃的寒意甚至大过了死亡的威胁，眼泪逐渐在聚集。我皱眉望向他们，明明我事事乖顺听话，为何他们忽然就不要我了？但下一秒，被坚刃刺穿的剧痛带走了我的全部思绪。绑匪杀了我，本也没想放过徐优，但一名警察犯险，开枪射中了他的手臂，徐优活了下来。徐母痛哭着抱住他，感慨老天开眼，而我的尸体就静静躺在1米外，鲜红的血染了全身，触目惊心。死后，我漂浮在半空中，冷眼看着他们将我的尸体草草下葬。徐优还不解气，在我进火葬场前，命人用刀砍断了我的手脚。我的灵魂在一旁看着他们一刀刀砍向我那早已僵硬的身躯，使其逐渐分离破碎。他们竟连个全尸也不肯给我留。虽然灵魂早已出窍，但霎时丝丝密密的疼痛还是传遍了我全身，针扎般胸口紧紧收缩的痛楚引得我呼吸一滞。原来灵魂也会痛。意识模糊间，我看到徐优蔑笑一声：“算你死得早，不然我一定要你尝尝活生生被砍断手脚是什么滋味。不过一个野种，真以为能成什么大小街呢？我爸妈用来替我挡灾的工具罢了。你占了我那么多年荣华富贵，这些罪全是你应得。”而徐母对着他笑道：“一个贱人，怎么值得你生那么大的气呀？”痛，越来越痛了，痛得我拼命将自己蜷缩起来。我的眼角越来越酸，可是灵魂是无泪的，于是我到最后就放声大笑起来。你看人多慧眼，10几年如一日的笑意与温情，顷刻间便能不见。多病是替徐优受的，被家暴是为了徐家的利益，看似命运馈赠的礼物，早已在暗中标好了价格。可是这一世我怎能让他们如愿？收回思绪，我深呼吸几口气，闭了闭眼来平复心绪。回到房间，我就拿出来电脑，打开了放在徐父书房内的窃听器。重生第1天，我就拜托闺蜜买了大量小型窃听器，然后隐蔽地布在了这栋房子的各处。清晰的人声顺着耳机传入耳中，徐母的声音不似平日里对我时的温和，反而带着丝丝冷意。现在悠悠的20岁生日过了，那个野种我们养了那么多年，也总得发挥一点作用了。要是能被杜家少爷看上，也算他的福气。即便早已知晓他的真面目，毫不留情的话语还是像一把刀刃，狠狠划开了我本就鲜血淋漓的心。前世的种种悲惨经历再次在我眼前浮现：被杜安殴打后的皮开肉绽，被推下楼梯流产时触目惊心的血河，死后被砍断双手双腿的惨状。紧握着拳，我强迫自己凝神继续听。林父的附和的声音响起：“宴会那边的人我已经打点好了，剩下的就看你了。最近我看上了好几个项目，如果能搭上杜家的船，参与进去，最好不过了。”思索片刻，我微微勾了勾嘴角，拿起手机给我闺蜜发了一段话：石家少爷的生日宴果然十分豪华，金碧辉煌的大厅中，名流聚集，来往间皆是觥筹交错的应酬，当得起一句纸醉金迷。在大厅门口静静等候的徐母，在看到我与徐优的第一眼，猛地变了脸色，
徐母为我精心定制的那件礼服，此刻正被徐攸穿在了身上，只是他瘦削的身材难以支撑，在背后别了几个回形针，才堪堪固定住衣服。而我却穿了一身剪裁得体的红裙，绰约的身姿被热烈而绚烂的颜色完美展现，装作看不见徐母眼底的惊愕与怒意。我脸上堆起笑容，抢先开口：妈妈，我带悠悠去我朋友那边一起玩吧。虽然徐家居心不良，但在他们的培养下，我确实很优秀，无论成绩还是才艺都算顶尖，各类比赛奖项拿到手软，加上我姣好的外貌，使我与是众多高门第的少爷小姐交好。那些朋友全是徐家一个暴发户根本够不到的阶层里的人。徐攸无数次想要挤进这个圈子，但都以失败告终。过去的途中，徐攸得意忘形道：看来你终于看清楚自己的身份了，以后好好讨好我，说不定本小姐还能赏你一口饭吃。我轻轻勾了勾嘴角，没有说话。见到我们，其余几位姐妹都不甚友好，闺蜜林珊更是用一种挑剔的目光打量了几眼徐攸后，轻笑一声，语气中难掩不屑：青青，这就是你那位好妹妹啊。徐攸感受着众人嫌弃的视线，用力捏紧了酒杯。听到林珊那句话，更是瞪大了眼，却不敢开口。林氏集团的千金，她得罪不起。我却善意一笑，将手搭在了徐攸肩膀上，道：悠悠怕生，大家还是不要吓她了。双手抽离时，轻轻将她背后的别针松开，那件衣服松松垮垮地挂在她身上。宴会正式开始，悠扬疏远的交响乐奏起，飞扬的音符间，众位小姐裙摆翩跹，与男伴携手在舞池中跳动。徐攸紧紧盯着场中的人，眼中的跃跃欲试显而易见。下一秒，一个身姿修长、彬彬有礼的男士便上前邀请他跳舞。我竟站在一旁，看着徐攸见到那男子时脸上浮现的红晕，娇羞的与那男子下了舞池，微微低头。我看着手中的高脚杯在灯光反射下映出我眼底的戏谑，杯中鲜红的酒液缓缓流动，让我想起前世死前一地的艳红。啊！忽的，女人一声尖叫划破场内悠闲的气氛，也将我的思绪拉回。目光越过人群，我看到徐攸跌坐在地，脸色惨白，正拼命地将那件欲坠的礼服扯住，双手死死护在胸前。石少爷的宴会自是请了不少媒体。此刻，一群人闻声而来，纷纷将镜头对准徐攸，快门声此起彼伏。徐攸的脸色愈发白了，他死命昂着头，对着那些媒体声嘶力竭吼道：不要拍了，都给本小姐滚开！听不懂人话吗？给我滚！他的语气越来越激动，此刻他发丝凌乱，衣难蔽体，狼狈不堪，活像一个泼妇。旁边的一众小姐眼底均隐隐透着轻蔑，其中几位小姐甚至嫌恶地皱起了眉头，挪动脚步远离了几分。想必不用明天，徐攸的照片就能传遍世，他这辈子也不可能被富人太太们接纳了。隐于人群之后的我不禁微微勾了下唇。看戏果然就要在后面，不仅看得清戏，还能看清看戏的人。前世我被杜安强迫后的第二天，这个消息就不胫而走，迅速传遍了是那些世家间，不用想也知道是谁的手笔。现如今也让他们的好女儿尝尝这种滋味。远远的，徐母与徐父的身影出现，我再次好好欣赏了一下这出大戏，便转身离开了。手机屏幕亮起，方远的消息映入眼帘：今天帮你了一个大忙，可得想好怎么回报小爷。他就是方才去找徐攸跳舞的男子。我回了一个 OK， 重新回到大厅。此刻那场闹剧表面已经散了，徐攸正哭哭啼啼地待在徐家父母身边，身上披着徐父的外套。见到我，他们几人表情皆变。徐母顾不得装出平日里的慈祥，恶狠狠指着我骂：
你作为姐姐，怎么管着妹妹的？我真是白养你。徐优更是一脸恨意，你就是故意的，故意要换衣服让我出丑，你就是个贱人。而我佯装无辜，皱眉低声询问，我刚刚肚子不舒服，去了趟卫生间，妹妹发生什么事了吗？徐优刚想要上来动手扇我，却被打断。林珊拉着方远过来寻找徐父，说是要商谈前几天的一个项目。两人都并非纨绔子弟，是早早就已经进入自家公司历练了，能攀上林家与方家。徐父求之不得，自然忙不迭答应了，甚至不管自己伤心欲绝的女儿。几人临走前，方远还冲着我扬了扬眉，悄悄用手比了个 OK。 我轻轻扬了扬嘴，转身见到徐母仍是一脸铁青的瞪着我，似是费了很大的功夫，他才稳定了心神，安慰的拍了拍徐优的肩膀，然后对着我艰难的笑了一下。妈妈刚刚太生气，有些失态了，青青你别介意，我现在去拿点喝的来给你。我冷眼看着他径直走向一个侍从，然后带回了一杯红酒，乖巧的对他笑了一下。我毫不犹豫将那杯酒尽数喝下，眼都不眨，然后从经过的侍从那边拿了杯红酒，如法炮制的递给了徐优。虽然不知道发生什么，但让妹妹受了惊。我向妹妹道歉，徐优冷哼一声接过，下一秒就想要扑我脸上，却被我眼疾手快的捏住他手腕，方向一转，酒全部洒向了他自己的脸。他大张着嘴，猛地被灌了一大口红酒，全身湿透。徐优愤恨地盯着我，刚想要冲上来打我，却被徐母一把拉住。他看着狼狈的徐优，手紧紧握拳，青筋全部浮现，却还是生硬地对我说了一句：你好好玩，妈妈先带悠悠回家了。我笑着点了点头，他今晚还计划着把我送杜安的房间，可不能让徐优把我弄伤了。等他们没走多久，我就给徐母打了个电话，语气假装惊慌：妈妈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头好晕，感觉要站不稳了。徐母一听，立马告诫我：妈妈马上回来，你在场内待着，不要乱走。我嗤笑一声，挂断电话，将徐优的定位发给了林珊。我早就在徐优的手机中安装了定位器。徐母匆忙回来，见到我一脸清明的眼睛时，浑身一愣：青青，你不是身体不舒服吗？我点了点头，语气无辜：对呀，可能是因为我刚才酒喝的太多了，不过我现在缓过来了。徐母的脸色一点点变白，最终仍是不死心，一边仔细打量着我的神色，一边问我：既然你已经喝醉了，那不如就在附近休息吧，妈妈给你开个酒店房间。不用了阿姨，今晚青青去我家。林珊走过来挽住我的手，对着徐母微微一笑。徐母想要上前来抓住我的手臂，却因为我后退几步，整个人摔在了地上。我故意惊呼一声：妈妈，你没事吧？闻言，立刻就有侍从来上前查看，附近的少爷小姐也都来围观。趁着人多杂乱，我与林珊立即从人群中穿走了。徐母仍想要来找我，却因被团团围住而抽不开身。第二日，徐优与杜安一夜情的消息传遍了 A 市，恰如我上一世一般。那时我还在林珊的家中睡觉，就被徐母一通电话吵醒，睡眼惺忪间，我先是看了眼林珊发我的群聊记录，翻阅了一下那些小姐们对于徐优和杜安此事幸灾乐祸的评价，才不紧不慢按了接通。下一秒，徐母怒不可遏的声音便传来，带着滔天的恨意：徐青，你昨日到底干了什么事情？你现在立刻给我回来！悠悠的一声，要是被你毁了，我饶不了你。徐优的怒嚎也在一旁响起：你这个贱人，我要把你杀了！我将手机拿远，打了个哈欠，不去理会他俩的嚎叫。不要急，这才刚刚开始呢。林珊说，昨晚落单的徐优很快被他的人找到，那时他还躺在车中。药效发作，
浑身发软。于是他让人把车门撬开，把徐攸带去了徐母订的酒店房间。没过多久，杜安便也被徐父的人带来了，一切便发生得十分顺理成章。徐母这么迫不及待地想将我推入火坑，现如今看到自己亲生女儿跳进去，想必心情一定精彩得很。挂断电话，我给那宴会的经理转发了一大笔钱，点名让他给昨夜2个侍从。我昨晚宴会中途的离开，便是去将那酒偷天换日了。徐母用钱能办到的事，我自然也能。徐家此刻气压极低，我进来时看到徐攸蜷缩着身子在徐母的怀中，脸上泪痕遍布。徐母正在低声安慰他。听到我的脚步声，屋内几人都抬头望来，徐母的脸上再也不见分毫对我伪装的关爱，一双阴毒的眼恶狠狠瞪着我。你昨晚到底干了什么好事？那杯酒为什么会被悠悠喝了下去？悠悠怎么会去那个房间？我养了你那么多年，养出你这么个狼心狗肺的家伙。他咒骂斥责的话语说得很快，句句犀利，但我内心却丝毫没有波动。我前世与杜安发生关系的第2天，徐母的眼里非但没有半分斥责与怒意，反而透着欣慰，甚至还假情假意地劝说我嫁给杜安。女孩子贞洁没了，现在除了嫁人也没有别的办法了。妈妈这么爱你，都是为了你好啊。你看，爱与不爱当真很明显。我眉头轻轻皱起，眼神惶恐，疑惑地问徐母：妈妈，你在说些什么呀？昨夜悠悠不是早早回去了吗？我跟您昨晚一直在一起啊。徐攸听闻，冲上来就要给我一巴掌，被我一下抓住，用力将他整个人摔在了茶几上。徐攸疼得龇牙咧嘴，身上被茶几磕出了几片红印。徐母的胸膛剧烈起伏，眼睛大睁，刚想要扑上来，却被徐父叫住：够了。我目光平静，看向坐于中间的徐父，他是全家最重面子，也是最爱利益的人。顿了顿，徐父用一种平和但不容拒绝的语气对我说：青青，昨晚家里出了点事，我和你妈还没来得及跟你讲，我们给你看中了一户人家，杜家的少爷是个良人，你们的事情尽早提上日程吧。你一向是个孝顺孩子，应该会懂得我们的苦心的吧。我在心底冷冷嘲讽，这是想要拿孝道来压我了。林珊跟我说，杜安并不打算娶徐攸，想想也是，徐攸无论容貌还是才华皆是平平，更何况昨日宴会上吊衣一事，虽然已被徐父花钱压下，但是许多照片还在是私底下流传。杜安一个风流子自然看不上徐攸，杜家也不乐意他进门，所以徐父徐母还是把主意打到了我的头上。我微微睁眼，故作惊讶道：可是女儿已经与人定了终身，方家的长子方远，这件事情自然是假的，不过也足够卖女求荣的徐父掂量一下了，毕竟方家比杜家地位还要高。方远知道的时候，整个人懒洋洋趴在沙发背上，抬头望来，一双圆润的眼睛直勾勾盯着我。你都把我名声毁坏了，可要对我负责呀。语气活像个被人抛弃的怨妇。我哑然失笑，却没有应声。前世我死后，只有林珊与方远会经常祭拜我，而他似是变了个人，不再玩笑戏谑，神情淡淡，常常一言不发的在我墓前待上一天。听林珊说，他拼了命的在工作，短短几年内就将方氏集团发展到了一个新的高度。最后一次见他，他难得笑了，他将一把安眠药塞进了口中，身子缓缓滑下，额头紧贴着我的墓碑。青青，杜家倒了，方氏破产了，我也算为你报仇了。这些年来，我真的好累啊。思绪收回，我忽的不敢去看方远了，有些情太重，所以反而不忍去触碰。沉默间，林珊一声惊呼传来：青青，有人把你和杜安的照片放网上去了。打开电脑，铺天盖地的消息映入我眼帘，
徐家这个养女手段够可以的，还知道攀上有钱人家少爷给自己谋出路。话说这美女，这脸蛋身材，要我是少爷，我也心动啊。楼上的醒醒吧，人家目标明确着呢，当然只要有钱人了。而导致他们议论纷纷的原因，全是某个公众号最新发布的长篇图文，里面晒出了几张我与杜安的模糊图文，并写了长篇来叙述我是如何勾引杜安，想要嫁入豪门。照片是合成的，事情是杜撰的，但网友最不在意真假了。这件事不用想也知道是谁的手笔，徐母定然是看不得我风光嫁进方家的。更多斥责与讥讽的言论涌现出来，方远越看眉头皱得越紧，他安慰地拍了拍我的手，掌心温热。这件事情我马上去处理。说完就出去打电话了。我不急不忙地看向林珊，他们不仁就不必怪我不义了。很快，徐优与杜安先后进入一个房间，第二日从房内共同出来的视频也传遍了全网。视频着重强调了徐优的身份，徐家的亲生女儿。立刻，吃瓜的网友问询而至，姐妹通吃，这个少爷艳福不浅啊，这妹妹可没什么姿色。我看杜少爷那个虚晃的脚步，别是被人下药了吧？在事情发酵的越来越大之时，我注册微博，作为当事人发了一则律师函，对于网上杜撰事实损害我声誉之事做出了严厉的评判，并表示会追究这些人的法律责任。令我没想到的是，方氏集团也因为此事发表了律师函，其中对我的称呼写道：方氏集团总经理方远先生未婚妻徐青女士。愣神的片刻，方远进来，对着我轻轻勾了勾嘴，语气带笑，丝毫没有先斩后奏的歉意。这未婚妻可是你先说的，我只是把你自己的称呼落实了一下，更何况当我的未婚妻，就没人敢欺负你了。说话间，他那双好看的眸子稍稍弯起，带着点亮。方氏集团的未婚妻这个身份确实对我作用极大，有了方氏集团的加入，事情的舆论发展到了一个顶峰。在我的授意下，杜安与徐优发生关系且不想负责，徐优看不上杜安的消息迅速传开，结合前期我与杜安的虚假消息，网友们纷纷开始了猜测。有人说杜安迷恋姐姐却意外睡了妹妹，为了不负责故意制造舆论，想得到姐姐。有人说这出戏开始就是徐优自己搞的，为了不嫁杜安把自己姐姐往风口上推。无论哪种猜测，我都成了最无辜的那个人。杜家也不是吃素的，很快便将消息撤了下来。不过经此一闹，徐优除了杜安，再难嫁给别人了。为了不搅进浑水，我装病在林珊家中躲了许久。后来徐父受不住徐母的哭闹，最终求上了杜家，忍痛割舍了几个大合同。杜家虽然不屑徐家这点钱，但碍于网上对杜安的风评，最终同意了。徐优出嫁那日，我特意去拜访了，做工华丽的婚纱将徐优包裹住，轻纱飘逸，她妆容精致，连每一个头发丝都被细致打理过。只可惜她眼眶通红，见到我时那恶毒扭曲的表情生生破坏了那份美感。我笑着上前凑到她耳边说：恭喜你进入地狱。说罢，一把钳住她扇上来的手，转身离开了。我一直很信一句话：前世因，今生果，万法皆空，唯因果不空。我前世所受过的辱骂虐待，所挨过的每一道伤口，流过的每一滴血，都会是我给徐优的新婚礼物。很快，徐优如同我前世那样，受到了杜安的打骂欺辱。前世杜安贪恋我的容貌，还曾经对我温存过一段时间，而对于徐优，他更是过分，不止一次，徐优直接被他打进了医院。林珊发我的照片中，徐优头皮被扯下了一大块，眼睛都睁不开，浑身血迹斑斑，全是鞭痕。徐母看到徐优的遭遇，
自然要闹，多次在杜家撒泼打滚，却全被杜家的保镖赶了出去。后来杜家忍无可忍，以徐家的公司警告徐父，不要让徐母再上门了。在徐父眼中，女儿即便再重要，也比不上公司一点。于是徐攸只能一个人忍受杜安的暴力，他不敢反抗，更不敢报警。而我作为好姐姐，自然要帮他摆脱困境。我查找了他的定位，命几人埋伏在他必经之路上，直接侮辱了他，并录了视频上传到网上，就如同他前世对我一样。立刻网上的舆论又再次爆炸，这个女人勾搭杜家少爷还不够，徐家的家风就是这样的吗？楼上可别，我看徐家那个养女就挺好的，可能只是她个人原因呢。他这波操作可是让徐家和杜家的脸都丢光了。据说那晚徐攸差点被杜安打死，很快杜安就与徐攸离了婚。徐攸出了这种事情，杜家1分钱都没给他，让他一个人带着一身伤就回到了徐家。而徐父心心念念想要攀上杜家的愿望，也在此刻彻底没了影子。于是徐父将全部希望都寄托在了我身上，不止一次询问我与方远的进展。在他仍旧沉浸在最后的美梦中时，一则消息将他打回了现实。他之前在林山与方远的忽悠下，参与了一个海岛开发的项目，但由于海岛中有众多毒蛇虫蚁，并且海岛有被浪潮淹没的风险，被政府勒令停工了。这也是我前世所知道的事情。那时好多人都因为参与这个项目血本无归，但徐父却在方远与林山的保证下，觉得这是个赚钱的项目，不顾股东反对，投了大半身家进去。此刻公司资金被迫中断，股东全部在公司闹事。徐父着急给我打电话，言辞恳切：青青，林山不是你闺蜜吗？方远不是你未婚夫吗？他们这么做是在害死我们家呀！你去求求他们，让他们给爸爸一点资金好不好？不然我们家就完蛋了。我回忆着上一世他是如何吸我的血，借着杜家扶摇直上，在电视机前装出一副成功人士的嘴脸的，却对我的悲惨遭遇不闻不问。现如今这副丧家之犬的样子，不知道他曾经巴结杜安的时候有没有想到。我内心爽快，语气却是焦急而担忧的。我最近不知道为什么都联系不上他们。爸爸，我们家的公司会完蛋吗？徐父闻言一噎，声音顿时带上了盛怒。联系不上？我看你分明是不想管。我们家辛辛苦苦养你这么大，你这个白眼狼还把我们当作家人吗？家人，我反复品味着这个词，想起上一世徐父拉着我的手走进徐家，我紧拽着衣角，打量着周围精致的装修与家具，惴惴不安。在孤儿院的多年，我早已习惯被穷苦的生活缠绕。一次领导来视察，阿姨在桌上堆满了零食，可是领导一走，院长便马上令人拿走。我看到一颗糖果掉在了地上，想要偷偷摸摸去捡，却被阿姨发现，将我一把拖到了草坪中。她随手拿起一个厚厚的保温杯，重重打在我背上：让你偷东西，让你偷东西，看你以后还敢不敢。我眼泪珠线似的往下掉，却死死咬住嘴巴，不敢发出一点声音。孤儿院的日子太苦，以至于我见到徐家精致温馨的装修，第一反应是往后退了一步，但下一秒徐母就走上前来，对我温和一笑：青青，以后这就是你的家了。家这个字对我太重要了，我为此努力了好多年。无论徐家后来怎样待我，哪怕我都不想嫁给杜安，多不想维持婚姻，我都没敢说一句不。我太需要一个家了。我直接挂断了徐父的电话。这时方远端了盆水果过来，笑着递给我：你这可真是太冤枉我了。我在他的软磨硬泡与林山的劝说下，已经与他确定了关系。我微微扬了扬唇角，想你也不敢，
徐家的事情越闹越大，股票一落千丈。我趁机逼价收购了许多徐氏的股票，一跃成为徐氏最大的股东。我知道未来互联网良好的发展趋势，如果能乘着这股东风，这个公司还有翻身的可能。前段时间，我因为有记忆，拉着林珊和方远投资了许多暴利的项目，此刻赚得盆满锅满，因此收购起那些股票来毫不心疼。在众人看戏之际，网络上忽地出现了大量的文章来控诉我这个冷漠无情的徐家养女，说我忘恩负义，攀上方远后就对徐家不闻不问。徐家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我更是扬言要直接与徐家断绝关系，免得徐家拖累自己，说我对不起徐父徐母的精心养育，还出现大量的图片事迹来证明徐家给我的吃穿用度及待遇有多好，甚至徐母亲自上传了一段视频。画面中，她红着眼睛哭诉道：这些年来，我们对她比对我们亲生女儿还好，给她最好的教育资源，给她定制衣服，带她去参加各种比赛。我们把她养得那么优秀，她却从不把我们当亲生父母，一心把我们家当跳板，只想要嫁进豪门。现在家里出了这么大的事，我们也不指望她帮上什么，谁知道她就连看都不回来看。徐父显然不相信我之前的说辞，这是用孝道逼迫我求方远出手救徐家。一旦激起千层浪，很快众多网友纷纷开始讨伐我。之前那件事情就让我觉得这个女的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惯会装可怜示弱，一看就是个绿茶贱人。养恩大于生恩，她这么狼心狗肺，一定会有报应的。方家太子爷能不能擦亮一下眼睛，不要被这种女人迷了心？看着长得还挺漂亮的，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。明明根本不认识我，但每个网友犀利的言辞都狠狠将我辱骂了一番，以此来满足他们自己所谓的正义感。我拉住了方圆想要找公关的手，人们呢，永远只喜欢自己看到的。唯一有效的澄清方式，只有粉碎他们所见的。几天后，徐优和我又被绑架了，如同前世那样，昏暗的视线中，一个高大的男子身着黑衣，冰冷的刺刀泛着银光的寒，很难想象他刺进身体的疼痛。徐优已经开始抽噎了起来，他在杜家遭受了身体与心灵上的双重折磨，精神早濒临崩溃边缘了。见到这一幕，他已经开始神志不清，咒骂我道：徐清，都是因为你，因为你这个贱人才害我到了这个地步。要死的人明明是你，凭什么带上我？爸妈当初是将你带来替我挡灾的，嫁进杜家的该是你，被打死的也该是你。他的语气越说越激动，最终在绑匪的一句怒喝中闭了嘴。很快，徐父徐母到了，绑匪明确说明了不要叫警察，他们也不敢轻举妄动。徐母哭丧着道：你要多少钱，我们都给你，你赶紧把悠悠放了。绑匪拿刀指着我，锋利的刀刃几乎要刮到我脸上，问：那这个女儿你们就不要了？徐母立刻换上了一副阴狠的表情，笑声凄厉：我养了她这么多年，一点用都没有，就是死了又如何？要不是因为这个贱人，悠悠至于吃这么多苦吗？我冷眼看着这个从前对我眉目慈祥的女人，此刻看着我时只剩一腔怨恨。我上一世以为哪怕都是假的，这些年朝夕相处装出的柔情总归有一分真的，是我傻得可怜。我淡淡开口：我曾经在孤儿院的身体很好，但自从被你们接到徐家后，我就一直多病，隔三差五头疼发热，住进医院。你们一直给我最好的教育资源，最好的吃穿住行，一直对我十分和善，但从不会在我生病时关心问候我，不会关注我的学业成绩、比赛名次，更不会带我去一起旅游，去拍全家福。我曾经以为你们是真的很爱我，所以努力想让自己优秀一点，让你们高兴一点。
我把所有的时间都用在看书做题上，用在培养艺术上。我背书背到吐，弹钢琴练到手指僵硬，但是你们从来不会在意。而徐优哪怕手背划开一道小口，你们都会注意到。我一直在麻痹自己，你们是真正爱我的。直到徐优刚刚说的话，你们养着我不过是为了替他挡灾，然后利用我的价值给你们联姻，对吗？似是被戳中了心事，徐母面色涨红。能替悠悠挡灾是你的福气，如果不是我们，你现在还是一个孤儿院的可怜虫。是你不知感恩，不能回报，你就应该嫁进杜家，给我们提供资源，被虐待殴打死。凭什么让我的女儿替你去受罪？听到他的话，我非但没有半点气愤，反而对他轻轻一笑。在徐母诧异的目光中，绑匪收起了手中的刀，而我轻松将身上的绳索一扯而下，看着徐父徐母微微睁大的眼，我好心提醒，你们的背后有一个微型摄像头，刚刚将你们的所有对话都全程在网上直播了，现在全国网友都知道你们干的好事了。听到我的话，徐父几乎当场昏厥，徐母气得全身直抖，一个箭步冲上来就想扇我，却被一只修长的手牢牢握住。方远站在我身前，将我挡在身后，他的手似乎用了很大的力。徐母的表情逐渐狰狞，最后大叫道：痛，痛死我了，你给我放手。最后方远手一松，徐母猛地跌倒在地，头撞到了房中的水泥柱上，磕破的一角渗出鲜红的血。走出房间，我打开了手机，不出所料，网上的言论发展得十分激烈，大批网友都在直呼精彩，跟看连续剧一样。从杜安与徐小姐的事情出来后，就一直反转再反转，小说都不敢这么写。我之前就觉得这么漂亮的姐姐怎么可能这么坏，果然都是徐家不做人。好心疼姐姐，被坏人利用那么久，还好姐姐聪明，能化解危机。一旁默不作声的方远忽然上前将我抱住，我微微弯眼抬头望去，却在他的眼里看到满满的心疼。以后不会让你再受苦了，声音很轻，却让我的心间一颤。我轻轻点头，在他怀中小声道：徐家经历了这次事情，口碑更是急速下降。徐父徐母找上我，说同意与我断绝关系，但狮子大开口，要我一大笔钱。我想也不想拒绝了。正当他们焦头烂额之际，警察上门了。我将重生后收集到的徐父商业犯罪、命人撞死竞争对手的所有证据全部交给了警方。徐父坐在监狱中，头发一夜间全变成了白色，见到我目露凶光：你这个祸害，我当初就应该听他们的话，在杜家事情没成的时候把你杀死。我丝毫不在意，仍是笑得温和，将那份断绝关系的同意书给了徐父。爸爸，您虽然进来了，但不要忘记，妈妈和妹妹还在外面呢。最终徐父心不甘情不愿地签下了协议。没过多久，他就在监狱自杀了。至于徐优和徐母，我命人打断了他们双腿，恰如上一世他们对我一样。我冷眼看着他们鲜血淋漓的惨状。现如今徐家倒台，他们身无分文，以后的生活可想而知。不过那不在我考虑范围内了。站在徐氏公司前的一刻，阳光耀眼的刺人，一切阴霾腐朽的过往都被照散。重生以来，胸前残存的痛意与不甘，最后也烟消云散了。我将徐氏改了名称，作为公司最大的股东，我成功当上了董事长一职。当我处理完公司事务，走出大门时，漫天的飞雪遮盖了我的视线。原来已经冬天了，没有打伞，我就冒着雪，沿着道路缓缓在雪地中走。或许人真的很容易被环境带起思绪。我无父无母，不知自己从哪来，更不知道未来会去哪。对于思想家，这或许是一个哲学问题，但对于我，它只是个现实问题。
我曾经一度真的很感激徐父徐母，感谢他们给我的家，即便那是一个支离破碎的梦境。走走停停间，不知过了多久，我撞到了一个温热的身躯，一把大伞遮住了漫天的飞雪。方远看着我，眼神中是熟悉的清浅笑意，语气带着得意。我就知道你一个人忘记带伞了，还好我出来接你了。我眼眶发酸，笑着挽上了他的手。还好，无论未来到底去哪，至少有人会一直陪我走下去。